我是小哈。前几天我们收到了试吃品，为了收看大家，就算是试吃品，我也要真实的评价它。现在我话不多说，马上来看看我收到的试吃品是什么。这次收到的就是阿杯肉拌面，它有三种口味，三种面体。我们先来看看一包的内容物有哪一些。我已经把一包拆开来了，现在我们来看看里面内容物。这边有一整包的面，然后面这边看起来有五束，一二三四五。五素面，然后还有里面还有卤肉包，这边拿起来给大家看看。卤肉包一包还蛮大包的，卤肉包一包，两包，那面都有五素了，卤肉包当然也有五包啦，四包，五包，卤肉包超大包的，跟我的快可以盖住而已。所以它一包里面就含有五素面跟五包卤肉包。等等，我就要把三种面体、三种口味都煮出来，试试看它的味道如何。三种面体都料理完成了，现在我来简单介绍一下是哪三种面体、哪三种口味。三种面体就是刀削面、手打面跟关庙面。三种口味就是辣味、椒麻味跟肉香味。我马上就来试吃给大家看看。第一盘我要试吃的就是刀削面跟辣味，来看看它的刀削面，蛮宽的，因为看起来也挺 Q 的。还有重点来看看它的干面有肉片，这应该算肉片吧？其实。还蛮厉害的，我好像没有吃过干面这样有像卤肉的东西。那现在最重要的当然就是口味啦，那我先拌一下。这边已经拌完了，马上来试试看它的味道。哦，它算是辣味，我觉得它吃起来没有特别辣，是那种微辣，外面吃那种微辣的那种感觉。而且它的面吃起来不像泡面，人好像外面那种面店现煮的，外面那种面店现煮的那种面。我在猜应该是我们煮面的时候有焖三分钟的关系，它一点辣香让这个整盘面的风味会更好吃。啊，我这盘快吃完了耶。不是因为它是试吃品，所以我才讲好话哦。接下来我要试试看另外一种面体跟口味。第二个我要吃的是手打跟椒麻口味。这边呢，也先让大家看看上面一样，像卤肉饭的感觉有没有？然后这边就是它的手打面。马上来吃吃看它的味道如何。手打面我觉得比较有嚼劲，比刚刚的那个刀削面再更有嚼劲一点。我觉得它是因为是椒麻味的关系吧，有一点麻的味道。可是我比较偏好那个辣味的口感，我觉得比较顺口，比较香。接下来我们来吃最后一种关庙面跟肉香口味，就是这边它的面体比较细一点。上面一样也有点像卤肉的那种肉片，那我马上来试试看它的口味。肉香味的话，很像外面那种一般干面，然后淋上那种卤汁的感觉。如果完全不吃辣的人，我蛮推荐肉香味的。感觉吃起来好像很传统的卤汁干面，对对对对，就是卤汁干面，很怀念的味道。
不讲呢，而且我觉得，因为我比较喜欢吃细面，所以让我吃起来更爽脆。嗯，哦，而且啊，你不要小看它这一包哦，看起来不多，其实吃起来分量还蛮足够的，一餐啊泡个一包啊，还蛮有饱足感。以上呢就是我这次收到阿贝肉拌面试吃品的试吃心得。如果三种面体要我推荐的话，因为我本身喜欢吃细面，我会蛮推荐关庙面的。如果喜欢吃比较综合一点的口味，我会比较推荐刀削面。如果以口味来推荐的话，我会比较推荐辣味。如果喜欢吃那种传统口味有卤香的感觉的话，那我一定要推荐大家吃肉香味。还有，如果大家不知道怎么烹调这款肉拌面的话，其实包装底下都有很贴心写的烹调方法，那回去也不用担心说不知道怎么做烹调哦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影片下方都会有相关资讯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可以订阅我们频道，跟到粉丝团按赞，拜拜。